为南川大叔。以前几天微博上的一个话题火了，为什么现在觉得谈恋爱很难？有人说是这个世界太过浮躁，聊来聊去的太多，真心的太少。还有人说是因为缺少日久生情的条件，也没有一见钟情的资本。而话题评论的最高赞是这样一个答案，不是我自己不想谈恋爱，不是恋爱很难，而是被逼得越来越不会谈恋爱了。单身的时候你去相亲，想和对方说说爱好，聊聊三观，可还没坐定，对方就来了一句，有房没车，体制内工作，一年后结婚，可以吗？你一脸懵，我像的是亲，是准备一起走完下半生的爱人，而不是物质条件丰富的合伙人。你想可能只是个例吧，可是十次去有八次对方说出了同样的话，问出了同样的问题，你开始思考自己，怀疑自己，是自己的爱情观出了什么问题吗？后来你好不容易找到了爱情，准备和对方一直走下去，真正爱你的男人一定会为你花钱，你开始敏感，开始迷惑，开始觉得男友没有做到这些就是不爱你，你觉得对方不是那个对的人，因为对的人东南西北都顺路，任何时候都对自己有空，然后吵架分手，不再谈恋爱，是不想谈吗？不啊，是被逼的不会谈了，感觉自己做什么都不对。二粉丝小西在后台留言说，自己本来想谈一场甜蜜蜜的恋爱，撒撒腰卖卖萌，时不时的做一做，可是现在却谈了一场高冷独立的恋爱，因为只要自己一撒娇一卖萌就会被人说太做了。他说自己刚谈恋爱的时候就喜欢黏着男朋友，黏着他打游戏，黏着他去逛街，甚至连睡觉的时候都会黏着他。可是大家都说小西太黏人，谈恋爱应该彼此独立，不能这样。而男友到后来也开始埋怨小西无理取闹，不给他自己的空间，想让小西独立成熟一些。后来小西忍住了多次想找他冲动，收回了想抱他的手，变得独立起来。男友不主动找他的时候，他也不会主动去打扰对方。可姑娘说，这不是自己想要的爱情啊，自己想要黏着他，正是因为喜欢他，正是因为在乎他。可现在不在他面前任性，理智的从来都不会出错，不会对他哭，不会对他笑，真的是爱他吗？小西说，自己再也不想谈恋爱了，因为自己学不会对爱的人什么也不计较，什么也不在意。朋友爱成也有同样的疑惑，爱成是一个很在乎仪式感的人，他觉得没有仪式感的爱情就不算爱情，纪念日互送礼物，情人节出去打吃一顿，都是美好的回忆。可是男友却不明白为什么要那么形式主义，为什么要每天说一句我爱你才行，难道不说就是不爱了吗？为什么要互送礼物，难道不送就不能过节了吗？爱成无奈地说，仪式感不是用来证明爱的，而用来表达爱。最后两个人还是以分手告终。后来听到他到处给别人说爱成是个很虚伪的人，总爱形式主义，还很物质，总是管他要礼物。爱成无奈问我，南川，你说这恋爱怎么谈？难道真的是我的错吗？阿成哪里有什么错，错的是这个社会的标签太多了，所以最后被逼着选择了单身。三那天同事在朋友圈发了一张男友窝在床上看书的照片，并配上了文字，爱是舒适且不尴尬的沉默。我刚点完赞就收到同事发来的消息，书很无语，下方有人评论说，最好的爱情是一直有话聊，而不是沉默。同事无奈，热恋的期间有说不完的话可以理解，可是接触时间长了，也需要偶尔独立的空间，彼此做自己的事情，不互相打扰，不你侬我侬，不会刻意去找话题，不分神，不累人，不用琢磨，更无需纠结，一个打游戏，一个刷淘宝，这不是爱情最好的状态吗？难道有说不完的话那才是真正的爱情吗？其实不管是有话说还是沉默，
都没有错，没有人可以规定爱情的正确方式。姑娘们不想生孩子，不想结婚，现在也被逼得不会谈恋爱了。有人追你的时候，你想着慢慢来，结果对方觉得追你太难了，一个星期不到就消失的无影无踪，那你就选择好追一点，然后又被对方说太过廉价。恋爱的时候你钱自己赚，灯泡自己换，结果被人说是女汉子，不懂得示弱，然后你开始撒娇，开始让自己看起来像个可爱女人，但却又有人说你太作，这样的人一定不爱你。你身边的人说着他那样做是因为爱你，分手时问了绝情，说你心肠硬，根本没有爱过，分得委婉，又说你是绿茶婊，不果断。谈恋爱真的好难。其实想一想，我们想要的其实很简单的，想谈一场很甜的恋爱啊，想跟他看遍这个世界的繁华与落寞，想与他走过山川和湖海，也想跟他体验未知的一切，也想和他共度一段有趣的人生，想要的都是美好的，想要的也都是真心的。可是为什么有一天这样的事情也会变成一种奢望呢？有时候觉得还是以前的爱情美好。不用考虑一个人的家庭能力、学历、背景种种，不会无聊到约会只有吃饭逛街看电影，不会被这么多条条框框约束，想爱就爱，想撒娇就撒娇，没什么大不了。不过幸好每一人在感情中都有迷茫的时刻，迷茫过后我们都还在期待爱情的到来，希望遇见那个相处不累的人，在他面前可以最放松最自然。所以当有人说你做说你闹的时候，你可以牵着他的手说一句，老娘就喜欢这么谈恋爱。南川大叔，心理学者、情感导师及撰稿人，制作你的私人读物，治愈所有不开心。文章首发在个人。南川大叔 ID Next， 请联系获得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